胖胖虎，贝贝跟鲨鱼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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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鲨鱼奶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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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鲨鱼爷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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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是嘟嘟嘟嘟嘟大海里嘟嘟嘟嘟嘟可怕的嘟嘟嘟嘟嘟鲨鱼家族，鲨鱼呀嘟嘟嘟嘟嘟害怕呀嘟嘟嘟嘟嘟害怕呀嘟嘟嘟嘟嘟快藏起来啊！没事了嘟嘟嘟嘟嘟，没事了嘟嘟嘟嘟嘟，今天也嘟嘟嘟嘟嘟活下来了，真开心嘟嘟嘟嘟嘟，真开心嘟嘟嘟嘟嘟，跳起舞嘟嘟嘟嘟嘟，就到这，哦耶！嗨，朋友们，这里是鲨鱼宝宝医院。如果你生病了，我们会让你恢复健康。哦。吓到我了！我看到好多朋友的骨头都断了，我们立刻开始治疗吧。第一位病人，长颈鹿，请进。你哪里受伤了？请告诉我。我打架的时候弄伤了脖子。我的脖子！看起来你的脖子真的受伤了。痛啊痛，我举不起脖子了。不要勉强抬起来，我来快速检查一下。朋友们，准备好和我一起治疗病人了吗？哦，好痛！我觉得你的骨头受伤了，我们来照个 X 光吧。好的，一起数到三，一、二、三。哎呀，脖子的骨头断了，都乱了。让我们把脖子的骨头接回去吧。仔细检查大小和颜色，把它们接回去。耶！真棒！啊，放错了！哎呦，我的脖子！哎呀，对不起。专心点，专心点，先放大的那块。好的，然后是最后一块骨头。哇哦，脖子骨头接好了！你做的太棒了！现在来帮你的脖子包扎，让它能够愈合。哪种图案比较好呢？好吧。一条彩虹色的绷带。哦，治疗完成，彩虹绷带，好酷的长颈鹿啊！哦，长颈鹿，嘟噜噜嘟噜大脖子，嘟噜噜嘟噜恢复了，嘟噜噜嘟噜治疗完成。我真的很喜欢这条彩虹绷带，谢谢你。我很高兴你喜欢长颈鹿，
哎呦！你哪里受伤了？请告诉我。我飞不起来，翅膀好痛。哦，我的翅膀！你翅膀的骨头可能受伤了。我的翅膀在颤动，真的好痛。医生，我还能再飞起来吗？别担心，我会帮助你再次飞翔的。我需要照一张 X 光片，来检查你的骨头是否断了。一、二、三。哎呀，你翅膀的骨头已经又坏了。我想你可能需要动手术。手术后我还能飞吗？当然，我会帮你修好的。我要先让你睡着，这样动手术的时候就不会痛了。首先我们要剃掉羽毛，这样我才能看清楚骨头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一起找找要放在翅膀这里的骨头。这个，进不去呢。试试更小一点的。这个太小了。哇，是条蛇！哇哦，就是它了。接下来，我们再把它缝起来，从上到下连接相同的数字。伤口缝合完成，最后让我们把羽毛放进去，这样伤口就看不出来了。完美，肩膀手术成功了。老鹰嘟噜噜嘟噜的翅膀，嘟噜噜嘟噜在飞翔，嘟噜噜嘟噜手术完成。哇，我可以继续飞了，非常感谢大家。每天都要健健康康的哟。哇哇你哪里受伤了？请告诉我。我在打猎时撞到了石头。看起来是你的腿断了。摇晃摇晃，我的腿在发抖。我这只暴龙在打猎时摔倒了，好丢脸啊。哦，没事的，每个人都会犯错的，不要担心，我会快速帮你治疗。我要照一张 X 光片了。好的，准备了。没错，你的腿骨断了。让我们把断裂的骨头们拼回去。哇，很痛吗？请坚持住。完成了。为了让骨头愈合，我会用石膏来固定你的腿。绕圈圈，包裹绷带。完成了，最后我帮你挑了一些拐杖。你喜欢什么颜色？蓝色，我想要一个漂亮的蓝色，就像我的花纹一样。蓝色最适合我了。
断的，嘟噜噜嘟噜腿断了，嘟噜噜嘟噜正在愈合，嘟噜噜嘟噜治疗完成。谢谢你，你真的是最棒的。谢谢你。我很高兴大家的治疗都顺利完成了，祝大家一路平安。太感谢你了。朋友们，今天跟你们一起治疗病人真是太开心了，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鲨鱼宝宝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宝宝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宝宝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宝宝，鲨鱼妈妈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妈妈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妈妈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妈妈，鲨鱼爸爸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爸爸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爸爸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爸爸，鲨鱼奶奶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奶奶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奶奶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奶奶，鲨鱼爷爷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爷爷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爷爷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爷爷，我们是嘟噜噜嘟噜大海里。可怕的嘟噜噜嘟噜鲨鱼家族，鲨鱼呀嘟噜噜嘟噜，快跑呀嘟噜噜嘟噜，快跑呀嘟噜噜嘟噜，快藏起来 Go！ 没事了嘟噜噜嘟噜，没事了嘟噜噜嘟噜，今天也嘟噜噜嘟噜活下来了，真开心嘟噜噜嘟噜，真开心嘟噜噜嘟噜，跳起舞嘟噜噜嘟噜，歌就到这Oh yeah! Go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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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!脑袋摇啊摇啊，脚跺跺脚，哐哐哐，尾巴摇尾巴，刷刷刷，我们学恐龙坐，耶、yeah! ！我们学恐龙坐，哼哼哼哼，我们学恐龙坐，哼哼哼哼，牙齿装装牙，嘎吱嘎吱，下巴长下巴，啊啊啊。声喊哦吼哦吼，我们学恐龙坐，耶、yeah! 我们学恐龙坐，哼哼哼哼，我们学恐龙坐，哼哼哼哼。的猎兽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！尖利的牙齿，强健的下巴，谁也逃不掉，逃不掉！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兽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！敏锐的眼睛，灵敏的鼻子，谁也躲不开。军蜥蜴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十二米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前脚各有两个脚趾，哈哈哈哈哈哈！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！有力的脚步，响亮的叫声，谁也溜不走，谁也溜。走，不走。
鲨鱼宝宝。嗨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要做些什么有趣的活动呢？哇，你们看，有一个藏宝箱，好想知道这里面是什么呀？让我们打开看看吧。哇哦，有好多五颜六色的蛋。这些蛋会是谁的呢？让我们先看看这颗蛋。哇哦，好像是恐龙的蛋，头顶带有一把黄色梳子，跟鸡长得好像啊。啊哈，是四鸡龙。哇，你跑得真快。四鸡龙，嘟噜噜嘟噜，四鸡龙，嘟噜噜嘟噜，四鸡龙，嘟噜噜嘟噜，四鸡龙。哇哦，四鸡龙鲨鱼得到第一名，我就知道你可以的，恭喜你，四鸡龙鲨鱼。这些一定都是恐龙蛋。接下来我们该看看哪个蛋呢？哇哦，它有三个强壮且锋利的角。朋友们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恐龙吗？答对了，是强大有力的三角龙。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。鲨鱼宝宝变成三角龙后，开始吃草了，因为三角龙是草食动物。好吃吗？接下来我们该变身成什么恐龙呢？什么恐龙的头骨又厚又硬？答对了，是铁头的肿头龙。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。头骨好坚硬啊，真是太神奇了。现在只剩下最后一个恐龙蛋了，会不会是一只可怕的恐龙呢？我好害怕。Roar, roar！ 是恐龙之王暴龙，大家快跑啊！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。暴龙鲨鱼正在追赶小鱼们。四鸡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。鲨鱼宝宝变身成恐龙很有趣，对吧？有没有很开心啊？下次变身成更有趣的东西吧，拜拜。暴天蜥蜴，暴龙暴龙，最棒猎手，暴龙暴龙，身长12米，个子5米，体重8吨，比两只大象还重。哐哐嗖嗖，最棒猎手，我是暴龙。暴君蜥蜴，暴龙暴龙，最棒猎手，暴龙暴龙，尖尖的牙齿，硬硬的下巴，亮亮的眼睛，两个
个前脚趾头，哐哐扫扫最棒猎手，我是暴龙，我是暴龙。谁才是恐龙之王呢？是我是我吉龙，是我是我暴龙，大大的下巴，刺刺的背脊，恐龙之王就是我。你说什么？尖尖的牙齿，有力的下巴，恐龙之王就是我。我们走着瞧。吉龙与暴龙的对决。我，暴龙，是世界上最厉害的猎手。瞧瞧我这锋利的牙齿，谁也打败不了我。今天谁会变成我的午餐呢？正当暴龙寻找食物的时候，一只无齿翼龙飞到了他的面前。吧，你是最厉害的猎手。可是吉龙跟我说，他才是世界上最厉害的猎手啊！啊，什么？吉龙竟然敢这么说？没错，我可是亲眼见过吉龙有多厉害，他是捕猎高手。我看到他抓到了这么大一堆鱼。我不信，我要亲自去看看。嘿嘿嘿嘿嘿嘿！我就是捕猎高手吉龙，捕鱼对我来说根本就是小菜一碟。一条鱼，两条鱼，三条鱼，哈哈哈哈！无齿翼龙说的什么高手，一定就是他了。喂，背上有帆的家伙，你就是自称最会打猎的吉龙吗？哼，就是我。对我说话，你可要客气一点。我可是恐龙之王呢！哈哈哈哈！恐龙之王，只不过会抓几条小鱼，就想当恐龙之王？哈哈哈哈！给我记住了，我暴龙才是真正的恐龙之王。什么？好啊，那我们就来比一比谁更厉害。从现在开始，谁能抓到更多的鱼，谁就是真正的恐龙之王。哈，这么简单？呀呀呀！居然一条也没抓到！快给我出来！啊啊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，来吧！这输了吧，我才是最厉害的恐龙之王。哈哈哈哈哈哈。哦，这次不算，你每天都在水里抓鱼，但我可是第一次。有本事就跟我去树林里再比一场，如果你还能赢，我就彻底认输。哈哈，你是不可能打败我的。你们看，你们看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是吗？谁先跑到山上的那棵大树下，就算谁赢。怎么样？哼，比就比，谁怕谁？我一定能比你先到，等着瞧吧。听我说跑的口令，我们就同时出发，预备，跑！你这家伙怎么能跑得那么快？看看我强壮有力的腿，跑步对恐龙之王来说不过是小意思。啊！救命啊！我赢了！哈哈哈哈！我不服！第一轮的捕鱼比赛明明是我赢了，我才是恐龙之王。凭什么？你刚才明明被我甩在后面，刚刚是谁在水里伸着小短手求救的啊？我是恐龙之王。赢的人是我。是我。不，不是。我是。这样吧，谁能先抓到那只翼龙，谁就是恐龙之王。怎么样？这也太简单了。开始吧。嘿。
我马上就要抓住了。做梦，我会比你先抓到。就在这时，哼，想抓住我真是太天真了。头好晕，发生了什么事？你快点承认，我才是恐龙之王。不，我才是。真是嘴硬。那来吧，我们再比一次。你以为我怕了吗？让你见识恐龙之王的威力。哎，这两只恐龙。天哪，这场争夺恐龙之王的对决会有结束的一天吗？暴君蜥蜴暴龙，捕鱼高手棘龙，飞行能手无齿翼龙。